这天咱家鸟哪儿去了？不知道呀。今儿我拿点药回来，大门敞了，他那鸟哪儿去了？你说？坏了，不会被野猫偷吃了吧？野猫偷吃笼子也得有啊，笼子也没有了，谁提走了 ？Later。嘛去了？休闲去了。拿鸟干嘛去了？拿我这鸟吗？休闲去了。我这拿鸟去卖去了。啊？卖去？你卖什么呀？这鸟挺好的。那你要它干嘛？不卖了它？干嘛？要下鸟呢，还孵鸟呢？到那就有人给200块钱，我没卖。你亏了没卖？我这还说让下鸟呢。几个人说卖了吧，我说不卖。卖什么呀？我这鸟这么好。我这鸟，人家买的时候是400的，我说。我这玉鸟这是瞎卖，你不卖羊哎？废话呢。哎，我卖羊干嘛？我卖你们鸟，卖鸟就花钱。可别往外出拿了你，别给我这摆忙了你。你想你出是一出，我这鸟养多好啊，今儿个。人家还问您呢，为什么叫鸟大爷？啊，是啊，我是卖鸟了，这叫鸟大爷。那杨大爷吧，别鸟。杨大爷不行，这鸟大爷人家给人家有鸟的，人家叫鸟大爷。我说我让我养都不害怕了，这鸟。是，天天喂它，不是不怕人了。这鸟多好啊！咱还自己养着吧。啊你要是想卖的话，咱得买一点这个种鸟，然后再孵着卖。给200块钱我也没卖。我说200块钱可不行。得亏您没卖。哎。卖力没完。卖了是亏了，这玉鸟市场上卖不少钱呢。贵着呢。啊。我说我的朋友买的时候400呢。哎，你看这小红眼儿，是红眼儿吗？是一黑眼儿一红眼儿啊，俩都是红眼儿。这鸟挺精神的啊！啊，我天天喂小米儿，喂点那个薯子，喂什么都喂。给他弄点菜芽搁里头。那里边有菜叶，有苹果。苹果他不吃吧？他我朋友养鸟，养了一对儿死一对儿，净拉稀。你看咱们家喂菜叶子、喂苹果都没事儿。那坏苹果还搁里头。那是动物。动物也不能给它吃。不行，别给它吃了。吃坏哨子。就是说，人家我朋友精心喂养，还拉稀、拉肚子死掉了。对，他不会啊。咱们养鸟是咱们是有学问的，知道吗？一般人还养不好。给咱们好个月了吧？得有了。行，咱养着吧。养着，不卖了，行了吧？我说鬼，我说你走吧，今儿个不走，我说你走吧。我他妈今儿骑着车我上卫生院买药去，他不走，他嘴说那准备憋着劲拿这鸟了，亏了没卖。亏了没卖，他给你钱少，给多了我就卖了。嘿，别卖了。行，不卖了。哎，你妈的宝贝了，成了。